刚才看了好几个视频啊，绿营的青鸟支持大罢免的一些人，他们那个痛苦的表情，就会让人觉得他们已经非常极端了。本来你所谓的民主就是你去选他，人家去选另外一个人，根据票数来决定谁能选上，谁没选上，你去接受这个结果，坦然接受。但是现在你发现那些青鸟，就是绿营的人，看到结果之后，他们崩溃了。这个崩溃是因为戳破了他们一个假象，他们以为他们在台湾占据了舆论声量的大多数，然后他们的人数也是最多的。结果投票之后发现，原来他们25-0的摧残啊！一般人我们可能小岛外面的人很难想象，25-0。我看他们的节目里面，大多数人都是预计就来绿营的节目，10人以上被罢免掉，也就是说他们极其乐观，他们觉得不管怎么样，肯定能罢免掉几个。但是结果让他们崩溃的原因就是一个人都没罢免掉，20几个人啊，这可能也是全球历史上也是少见的。而蓝营的、国民党的、民众党，其实他们本来没啥信心的，他们以为有一些青鸟那么声势浩大的在街上闹啥的，他们就觉得吧，就觉得心里面觉得一点底都没有，觉得自己好像没有他们厉害。现在结果出来之后25-0之后，我相信这帮人突然之间又会觉得，原来支持我们的人有那么多。因为这个大罢免跟选举不一样，大罢免是也有它一定的规则，支持人数少的话，你势必要被罢免掉的。但现在一个都没罢免掉，这帮人又开始嘚瑟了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在我们没有把小岛拿回来之前，有2种看法。我们有的人觉得怎么会大罢免失败了，大罢免成功了，那我们不就跟提前动手拿回来了吗？现在大罢免失败了之后，这帮蓝营的家伙又要拖时间啊，嘴上不讲，心里面暗地里面就是在维持现状，搞暗赌，又要拖时间。那么小岛回来会不会又会延长一段时间？我个人是觉得，按照台湾目前的现状，越晚拿回来，人心上面要花的时间就会多一点，因为那帮青鸟里面有很多死硬分子。当然在铁拳之下他们是死硬不起来，但是毕竟也有那么2000多万人的这么一个地方，你让他们这样持续下去的闹，收复回来之后，虽说治理上我们应该问题也不大，但是付出的心血会很多，因为要改变这帮年轻人，这帮青鸟内心里面的感觉是需要花一点时间的。你就不看别的，你就看香港黑暴的时候，包括就算到了现在，就香港那么一个小地方啊，几百万人啊都有着异心，里面有一部分人啊，那台湾相对来说比香港大了很多。但是如果我们用拳头把它拿回来，把这个小岛拿回来，其实会更好。如果是用一种比较平和的方式，不敢肯定，平和的方式就有一些东西会暂时失去。这个里面很复杂，都不是3言2语可以说得清楚的。但是我个人的看法就是，2年之内是我们用拳头拿回小岛的最佳时机，而且也不能再拖了，不宜再拖，再拖下去，里面自以为是的青鸟会更多。虽然你别看他们现在这些青鸟有一个什么古怪的地方，就失败了你就失败，但是对他们来说，他们很奇怪的，一边是大哭，一边是沮丧，一边是消极，另外一边他们会给自己理由，我们没有输，这是一个考验。那青鸟说这是一个考验，包括曹新成，他说我们不算是失败，我们没有失败，就是25-0了，都这个结果了，他们依旧嘴巴很硬。所以这帮人的心态，说实话，你说他很脆弱，但是同时他也很茅厕里的石头一样，又臭又硬。也就是说，这帮人再过2年之后，按照他们现在这个嚣张的这样的一个状态，你也很难说他的群体会不会越来越大。按照目前的教育，按照目前的岛内的氛围，是有可能的。但是这次大罢免会让他们意识到，原来他们的力量没有他们想象的那么大，人也没他们想象那么多，这就带来一个问题，下来他们会更加的去拉人了。这帮人既然是邪教，他们就不断的会去拉更多的人去加入他们这个邪教的。而且本来他们的人数不多，但是给岛内大家的感觉就是好像到处都是青鸟，好像说一句稍微和缓点的话都会被网络争网暴。但是实际上他们的力量人数也没那么大，可是造成了这样的感觉，什么媒体舆论机器被他们给把控住了。我们所看到的内地的所看到的一些名嘴，蓝营的名嘴，他们在岛内实际上看的人没有统计过啊。既然他们都觉得声量最大的是青鸟，但实际上青鸟的人没那么多，那么也就说明舆论力量，舆论已经被青鸟绿营把控了。那么蓝营的这些名嘴，他们的在岛内的影响力其实是可能没有那么大。当然了，他们也很有用，因为最近他们拉来了不少人，比如说像馆长，说实话也是一个有声力量，非常有用。
可能有的人我也觉得他的力量有用，但是没有那么大。但是你要反过来想，反过来你想想看，如果馆长还是跟以前一样，是个死硬的绿营的网红，他去号召忽悠，也会忽悠更多的青鸟的。所以馆长不管怎么说，现在是我觉得他算是觉醒了，觉醒了之后，他应该会改变一些青鸟，只能说是改变一些。大多数青鸟，你看那些视频，他们的采访死硬，又臭又硬，就为了满足癞蛤蟆和民进党，他们连自己是中国人，他们都不承认了。我非常的佩服绿营，我也很佩服马英九，居然就能够把岛内的这些年轻人给弄成现在这样。我们传统的中华民族的那些文化，因为毕竟那些会让他们认为自己是中国人，我估计可能教材里面应该都没有多少了。在绿营和马英九这种人他们的放任之下，绿营当然是主动的出击去改课纲，而马英九他们是放任。马英九这种人就放任，他做了8年的割据政权的领导人，结果这批年轻人在他那8年里面受教育，变成了现在的死硬的又臭又硬的青鸟。如果再下去的话，又会有新的，每一年会多一些青鸟出来，因为他的课纲在那边摆着的，每一年都会教育一些新的青鸟出来。所以我说2年是我们的最佳时机了，你时间再